玩具大联盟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一起来玩邦宝的汽车积木。我们先来看看图纸，这是救援车、救护车、消防车、警车、直升机、摩托车、自卸车，还有铲车。我们先来组装一辆铲车。然后我们再来组装一辆自卸车。接着，我们来组装一辆摩托车和一架直升机。下面我们来组装一辆救援车和一辆救护车。最后，我们来组装一辆消防车和一辆警车。好啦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组装了好多小车呢。你最喜欢哪辆小车呢？